Hi guys! This video will be slightly different to our usual ones because I'll be speaking fully in my native language. 甲骨文把白字写作上下两端尖锐的叶子形状。We already released an English version of this a few weeks back, but the original script was actually written by me in Chinese, and so we thought some of our viewers might enjoy some good old listening practice. Okay, let's begin. 到了之前我们拍影片说过的盘古开天辟地，世界一分为二，生出阴阳两仪。这时诞生了黑白两色的概念。在古代，黑色的名字并不是黑色，而是叫做玄色。在中国传统色彩学中，黑色或玄色并不是我们现在理解的吸纳一切光线的纯黑，而是带着红色的深黑。黑色是中国古人最早理解的颜色，人类看向夜空，感受到自己的渺小。黑夜包容一切，又充满力量、神性与智慧。所以黑色是中国古代最重要的颜色，也是崇拜最久的颜色。道家的创始人老子认为黑色是最终的完整，他劝诫我们知其白，守其黑，为天下事。意思是要我们看见光明是非，但是要像黑色一样谦虚、包容、沉静。至于白色，古人能看见最白的事物就是太阳了。甲骨文把白字写作上下两端尖锐的叶子形状，中间再加一横，就像太阳升出地面，光芒耀眼，光芒闪耀刺眼。学者们仍认为这是对阳光颜色的描述，这也是人们把有太阳的时间称为白日或白天的由来。接下来从两仪幻化出代表宇宙秩序的三才，也就是天地人，代表自然规律的天道，代表万物的地道，还有代表我们人类力量的人道，对应出黑白红三种颜色。代表人的红色也象征着火，古人称红色为赤色。我们来看看赤的甲骨文，由大与火两个字组成。有火的地方才有文明，这也象征人类第一次掌握的力量。红色象征喜庆、吉祥、生命、欢乐与胜利。再来，中国古人观察星象与自然，将天空划分为4个象限。4象也发展出了对应他们的守护神与颜色。守护南方的红色孔雀、朱雀，象征夏天与创造力；守护西方的白色老虎、白虎，象征秋天与力量、勇气；守护北方的黑色乌龟、玄武，象征冬天、智慧与稳定；守护东方的蓝绿色龙、青龙，象征春天与生命力。你注意到我说蓝绿色了吗？青龙里的青字就是青色。古人将所有游离在蓝绿色之间的颜色都称为青，蓝色和绿色只是青色下面的分类。青色颜料的制作也包含着人类工艺的进步，植物提取的青色颜料不易持久，于是在吃饱喝足的盛世，人们终于可以在矿物中取得色彩更艳丽并留存千年的青色颜料，画出大地上所有的山水。因此在中国传统文化中，青色展示的是一种文化的精神性，美好、坚强、儒雅、淡泊又和谐。接下来，人们以自身为基准，看向大地，增加了代表土中央的黄色，形成了你我熟知的五行学说，也就是金、木、水、火、土。盘古初开，天地玄黄。盘古开天辟地时，天是黑色，地是黄色。黄色代表俱生繁衍、代代生息的大地，温暖、辉煌、丰收和希望，也代表处于四方的中央及最高权力之所在。因此黄色也是中国帝王御用的至尊颜色。五行学说的本质其实是观察自然界的科学与哲学，认为世间事物由这5种要素组成，相生相克。这不只是艺术与哲学上体现，也衍生出中医的理论。
甚至政治治理手段，划分阶级与地位，说也说不完。以后我们有机会再说。希望你会喜欢今天的影片，请订阅支持我们做更多优质的教育内容。我们今年野心很大，希望你们能帮助我们冲破5万订阅，非常感谢，谢谢，拜拜。